姨已经在山上看了半个小时的猴了，就是十多只一起，特别好玩。阿姨刚才还差点被猴给挠了。啊，太可怕了，这个猴。是妈妈第一次到重庆。重庆，我们来了。到重庆的第一天，我们来到洪崖洞，我们就住在洪崖洞后面。激动。这是江边的风景。对，我们窗可以看到那边的风景。我的摄影师。我老好过。每一次接妈妈其实都是在坐在明加布利斯机场，明加布利斯圣保罗机场，但是它有两个出口，我每次都接不着她，然后有时候下班我需要提前请假，所以我现在每次在车站这接我妈就感觉特不一样，就是挺激动的，就好像回到了以前一样。他们应该快出来了，好激动。嗨，美女，来，我们今天来到了南京。非常漂亮，但这个船我给它顶不上，下沉了。你俩住哪个船怎么来的？我来给你。是啊，看着你这个地，这个环，情怀。你背我身背那么多包干啥？来到了老门东，溜达溜达。有点晚，现在店都关门了，好像。妈妈，哇！阿姨一套登山装备。然后我们今天白天逛的比较累，下午就休息了一下，然后晚上出来吃东西。上午是中山陵、美龄宫，还有下午是博物院，然后休息休息，晚上出来吃松鼠鲑鱼市超会，然后再逛逛老门东。我们决定从南京接下来去扬州，然后去连云港，然后再回家。走走走，这是吃到了不好吃的松鼠鲑鱼的小孩子。百年老店叫什么来？德月楼。德月楼，那个松鼠鲑鱼是绝对好吃。是野春，野春茶社。妈妈来仙姑，来仙姑，吃完海大叔的店。月亮秋千，妈妈来逛了什么连云港的夜市了？免费的猴票。91个猴和第92个猴，我们拿到免费的猴票，因为我们俩都属猴，哈哈。停，逆风下来，看大河山。大河山啊！哎呀，小猴的手，大猴的手。大家都被猴吓到硬跑。好吃啊！我们现在要准备进，哇！哎呦我天哪！哎呦呦！花果山水帘洞，出发！没有水。
水。哎，我们在水帘洞里了。哦，幸亏进来了哈。花果山，拜拜。拜拜，小猴子的家。这是我们的。好嘞。听说是天津最地道的煎饼果子。我现在来到了马可波罗广场，在一风趣的中间，这里有许愿池，大家可以过来许愿。就住在那个五大道那儿，然后是吃了一家特别好吃的妈妈菜。诗人在天津。在天津广场并没有人，我也不知道为啥，大家都在马可波罗广场。那不是耶稣了吧？能开开吗？关的。华阿姨现在迷恋上了这个留声机，就一直在这里边接自己。来听听吧。对，在宁广场，马可波罗广场。女生结束是一个特色的事，就像连接儿童的。阿姨开始学习了。我是被强迫的，我并不想拍照。哎，这是最漂亮的星巴克。那买咖啡老看啥呀？你这人真是大闹开了。那么认真紧致了，来一杯星巴克吧。睡一觉。哎，看这么认真的阿姨在干嘛呢？她在读书。看简介，这是之前意大利在华租界。我今天中午带阿姨来吃这个。等一小时吧，今天恩洪德就是我去年来吃的那家店，觉得特别好吃，溜达溜达，消化消化食儿。下个周也想带他出去玩，端午节也想出去玩。就是用阿姨的话说，就是你挣那点钱全花在路上了，是花路上也不够。反正这家店特别好吃，我觉得天津只要是它门上写着清真，这个菜就没有什么错。然后里边的什么怪味牛柳啊，八宝豆腐，还有椒盐板筋，这都是他们家的特色。阿姨已经等不及饭了，已经从窗里出去了。这个是刚才她等饭的地方，然后现在这家伙出去了，耶！迷凤梨小青，简直是一个放大版的我自己，看到了我50岁的样子。我们在2个小时的等待之后，终于吃上了热乎。终于来了这个牛肉，就是慢点，快尝。还有辣椒、香菜、很好吃啊。这我们还是要了这个八宝豆腐、八珍豆腐。滨江道步行街，类似于上海的南京路步行街。南京路步行街，成都的春熙路步行街，干嘛去啊？还有北京的。我们现在吃完饭，然后准备走向私房子。私房子还有张学良故居。下午去古文化街。阿姨去私房子去仔细观摩一下。酸梅水。现在我们住在了五大道的一家，然后距离各种风景也比较近。里边装修也挺好，就是很普通，但是很好，傍晚，这样后边有点像一样。晚上，啊，你这一拍多大呀！我们傍晚来明园散步啦，嗨，嗨，哈哈，正眼，哇，大眼珠子，海河的游艇，哈哈。几个月，然后我又来到了天津之眼下边，圆圆的天津眼。那边是什么桥吗？那边是眼睛，这边是眉毛。我已经跟不上他了，因为我用的是我的双脚走路。我的车在前面，今天就要离开天津了，然后上午带妈妈出来在五大道再走一圈，这样她刚才是骑的这辆车，车有点歪，这矫健的身姿。妈，你是不是年轻的时候也骑自行车？直走。
我们现在这应该里边就是民园广场，是吧？昨天来散步了。到哪来了？你现在还想进去玩吗？进玩我带你进玩。我带阿姨来坐马车了，铁马车，快乐的。马车，然后一会儿去。来，那是大饼，尝尝。今天中午来吃的这个老白家水平的羊肉，特别特别的好吃，大阿姨超喜欢。然后我们现在围着这个，这已经是回民街了，啊，溜达溜达。下午一点的团去兵马俑。它只是叫东南亚菌糕，它不是东南亚著名的菌糕。啥都好吃，大家只要是来回民街这个区，不要去那条那个街，就是他们当地人说的回民街是其实是一个大的区，这里边很多很多好吃的店，超级超级棒。明天我们要去洒金桥吃那个肉夹馍，还有胖子菌糕。累不累？热。热。刚吃完七个煎饼的阿姨还想吃肉夹馍，司机说这是家猪鸡，他不肯钱吗？是赶大集，所以还挺有趣的。我第一次见到洒金桥这边就是中间赶集的样子。我现在在一家叫回坊马二饺子馆，但是他们家的饺子是最少三两，然后一斤四十。又聊上了。阿姨的诀窍就是和动物对话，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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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孔雀变身。看我们的大碗。现在是在永宁门的这边南门城墙上，然后准备带阿姨从永兴坊那个小东门下，这儿拍照特别好看，一定要在太阳快下山的时候来，别太早来，超级漂亮。这大概就是那个司机先生告诉我们的，这个保留下来的这些古老的房子吧。这50块钱门票太划算了。千年。城墙，对，从南门走完了南边这半段，然后马上要往东门那个方向转，这真的是太累了。大家如果你看到有门就赶快往下下吧。这是我们的新奇体验。要跟西安说再见啦，拜拜。好玩吗？西安喜欢吗？非常喜欢。还来不？我还想再来。是一个让人来了还想再来的城市。啤酒还挺多的。好，等我们去吃沙茶面去。这是一家老字号，叫星开河沙茶面，中华名小吃。我们终于吃到了阿姐五香，要登船去内厝澳码头。上次去的是三秋田码头。阿姨说这有一种要上豪华游轮的感觉，是吧？他都这么说。
我们现在是在厦门的中山路步行街，然后看看夜市，然后有下午的。你做一个表情吧，你做那个笑的表情。小地摊上吃饭，然后吃的主要呢就是这个菊口拌面，点的是海鲜汤，然后去临边那边丽欢海蛎煎，是1982年的店，特别特别好吃，推荐大家来吃，非常鲜，非常好吃，好吃，海鲜汤好喝吧，海鲜汤好喝，这是麝香。Morning， 摄影大师，摄影师，这鲍鱼超好吃，大家一定要认准，好吃。这老板是超热情，大家一定要认准阿玉海鲜。你今晚来吃姜母鸭了，这是半只姜母鸭，看很棒啊，超好吃。嗨。散步中的阿姨，大熊 Coco 了，现在每个周末都出来玩，然后心情很好。我妈头发现在已经都成弯弯的了，自来卷。你的心变形了。我的心变形了，都这样，我爱厦门，快点。